坚持相思园露营区。今天7个人在帮你，7个人在帮宏达搭天幕。对啊，搭了一个小时，还没搭好。我们在40 A 区2站。好可怕哦！阿贝可怕哎！今天头发吹超高的啦。新竹风太大了。阿贝的胡子有修吗？没有修啊。我们的车子就停在这边。对。我们这次有4台车 ，OK， 车子就停在旁边这边，然后我们的40 A 区是要用走上去的，对，它有提供那个推车，可以把东西推上去。对，这边是厕所跟卫浴设备，有3间淋浴，2间是厕所，而且他们都有附赠鸡跟沐浴乳都有，洗发精跟沐浴乳都有，所以我觉得还蛮方便的。OK， 而且还有吹风机哦。好，3间淋浴，吹风机，它有分男生跟女生的，粉红色是女生区。走去我们的影院，转个弯，这边40 A 区就是我们的区域。心如，我在帮他们解绳结，哇，好重要的工作啊！很贤惠，连绳结都会。解了大概10分钟还没解开。是童军社的吗？对。被音乐控制的人，白天就要先倒车了。指挥交通。这个男猪汉呐，听说你特地上网买了这个废柴，上网网购的啊？那个不是，你可以来解释一下。不是我砍的，是我买的。这个是上网虾皮订购的吗？对啊。我们今天晚上来生萤火了，90块。4.5公斤90块。运费130。那个好像芋头。劈柴中的男猪汉。从网络上买的这个废柴，而且来的沿途还是一直很想要在路边捡废柴。没错。西鲁自制的那个沙沙酱，亲手 DIY， 超好吃。天哪，这个戏！粉红色云海。我们晚上的地瓜球小天后，最后成品会如何呢？不知道，而且他在不知道1个礼拜前就已经把备料弄好，超用心。Abby 好认真，很认真的表情，在控管那个。它全部都粘在一起了。哦哇哦！今天是第一次制作蚵仔煎，没错。这是在干做。你在做什么？我要煎。我先烫我的，先烫我的蚵仔。吃大乱斗，柯子煎，很激烈啊！激烈啊，大家。很激烈啊！罗宋池不能输啊！公祠啊，还下班去研究那个蚵仔煎的店家。这边怎么样了？我不知道他们现在烫成这样，我没有人回应。非常的烫，非常烫吗？非常之烫，棒，倍儿棒，倍儿棒。请问在干嘛？我现在在用宏伟新买的烽火台来用铜盘烤肉。那这是宏伟准备要做的大肠包小肠，但是他什么都没准备，被抓包。那你觉得用这个烽火台目前没什么感觉，没有，感觉吗？目前没有熟的感觉。究竟烽火台到底能不能烤肉？到底有没有个屁用？到底除了烟很大之外，还有什么功用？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播生日快乐歌，生日快乐！希望大家可以很顺利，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第3个愿望的话，我的工作可以赚大钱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、平安快乐。这很重要啊，平安快乐。希望我工作顺利，大家工作都顺利。我原本以为大家可以围着萤火，唱歌什么？那我们可以围着萤火唱歌之类的。对啊，烟他妈太大。全部坐在这边，然后烟熏到有点累这样子。2020哪赢了？还年轻啊！ 12 o'clock, it's over。营地是12点要退。男子汉，懂啦，我真欢喜的啦。欢喜哦。哎，到底来做会啦。happy 啊 ，Happy Winter。
那我那个20元的帽子要拿出来，20元的帽子。